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注意了，中国疾控中心数据，4月以来，全国多地新冠阳性率持续攀升，而且南方省份检测阳性率要高于北方省份。今天呢，再来复习一下儿童感染新冠以后有哪些症状以及如何治疗。第一，感染以后有哪些症状呢？儿童感染新冠病毒以后，很多孩子会有发烧、咳嗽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咽痛这些呼吸道症状，部分孩子可能会出现肌肉酸痛、乏力。不过，大部分儿童感染以后症状相对较轻，家长们不用过于恐慌。第二，治疗措施。第一，对症治疗，必要时可以使用退烧药，像布洛芬或者对乙酰氨基酚。咳嗽如果比较严重，影响孩子的生活和休息，我们可以遵医嘱使用，比如小儿肺热咳栓口服液这类的中成药，它具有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功效。同时，对于儿童新冠病毒感染以后出现的发烧、咳嗽、咳痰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能帮助减轻孩子的不适。第二，如果出现呼吸急促、精神萎靡、拒食、高热不退等异常表现，必须马上就医。最近这波新冠来势汹汹，大家一定要注意防护，为了自己也为了孩子。家长们需要留意的是，一旦发现孩子身体出现了不适，需要及时的就医，并且遵医嘱对症用药，把握用药的黄金时间。最后，希望每个小朋友都能健康成长，远离疾病。